就一个开关啊，这还能回去对付用，接着对付吧。你扔了它也不是个事儿，是吧？哎，这大车就真的点事儿。对，干就废。啊，我国家的20块钱，想给用个10块的也没有了。咋了？拿无聊，怎么了？没劲儿。切墙机呗，这个是。没啥大问题，就碳栓有点不好，看一下来。充电器那个问题不大，碳栓，转子没烧，冒烟了。你们用的时候没冒烟，那是有味儿的，打人能下穷。好了啊，这是碳栓吗？对，是啊，这正常是吧？啊，20安电流正常。